中博高架桥预定于2017年2月27日凌晨0点封闭拆除，2017年3月8日上午6点开通站西路，拆除期间改道路线，博爱路往中山路之车辆可改由石泉路绕道自由、复兴路、自立路通过，中山路、林森路往博爱路之车辆可改由七贤路绕道自立路、复兴自由路通过，九龙路、建国路由东往西之车辆可绕道松江街、林森一路通过，九龙路、建国路由西往东之车辆可绕道自立路通过。感谢配合，祝您行车平安。